的嘉宾都要来，然后他拒绝他们来，但是拒绝归拒绝，总是要留一点痕迹，所以呢，很多好朋友就透过了 YouTuber 就传送到刚刚传过来，所以呢，我们要好好的来欣赏一下。首先，我们来看第一位法国的同学，这个法文不太懂。 怎么念我也不懂，但是他会讲话啊，我们就让他多讲两句。好，来，声音放出来。这位法国的朋友叫 Hello everybody, I'm Daniel Dodan, CEO of Christian Company. Hello Patrick, hello my friend. Congratulations for this new high responsibility to become president of the National Association of Small and Medium Enterprises in China. It's a very, very high mission, and I am sure that you will be a very good president because I appreciate all your personal high quality and high values. It's a reason why we stay always nice friends, and I hope to see you soon, maybe in France, of course, or in Taipei during my next trip after the COVID, of course. I'm so sorry to stay in France during your celebration because I would like to be beside you, but unfortunately this COVID stopped all this kind of opportunity. But so anyway, congratulations again from all the Christian Company and from me, and I wish you all the best for this mission. Bye bye Patrick, bye bye my friend. 好，因为时间的关系，我待会会逐一的翻译啊。好，已经翻译出来了，这个是太厉害了。这我们来看第二个，就是我们的日本的朋友，来，你看了。この度は社長ご就任誠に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パトリックの優れた決断力と行動力を生かし、リーダーシップを発揮されて、なお一層活躍されることを信じております。今後ますますの重責を担うことになると思いますが、健康に優れる上、より一層のご活躍をお願いいたします。好。 这位是哥哥跟妹妹哈，好，来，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第三位也是日本的好友，这一看就是现场。こんにちは、サムです。この度は会長へのご就任誠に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とても名誉なことであり、私は自分のことのように嬉しく、そして誇らしく思います。さて。 私たちの関係も気がつけば10年を超えましたね。最初は少なかった取引も年を重ねるにつれだんだん増えてまいりました。現在私の会社の最大の取引先はパトリック社長の会社です。パトリック社長、メンダー夫人、とても感謝をしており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好，我们现在来看我们的韩国的好朋友。今はパトリック社長、こんにちは。大家好，我叫左宏立，在日本贸易的公司。我的公司是一家日本贸易公司。我是日本人，所以我的国语不好，但是我想说国语听得多关键。但是我是小孙。对，那个左分立先生他努力的去说国语，但是有的地方可能说的不是特别好，我会把他说的不是很清楚的地方翻译成比较容易听得懂的国语。パトリックが
念的上，我们的公司很这样的关系，大概10年以上，一起努力工作，非常感谢。你的公司是我最重要的公司。最重要的合作伙伴。例えばじゃあ次10很重要的角色，恭喜恭喜。稍微的翻译一下，那怎么讲？这次您担任十分重要的角色，特别的恭喜您。我想去台湾，先快去台湾，但是现在难一点点，不好意思。大家今天谢谢你，我的中文不好，不好意思。现在台湾、日本、世界，不好的状況，環境，现在台湾、日本，包括全世界，都处于在一个比较不好的环境中。但是我们努力一步一步，在时候，明天，明年，我们的未来，很好。我相信只要我们一步一步的去努力，明天、明年、未来一定是非常好。我想，我希望中华民国全国中小企业总会的发展，不好意思，谢谢你。发展，发展会越来越好。好，他后面要讲的话我都听得懂。好，我待会一定会翻译，我一定会很努力的翻译。好，韩国。好，韩国人讲话就是这么简单，不用到20秒就搞定了。日本人讲话你就知道3分钟还搞不定。好，最后一位是葡萄牙的，好，没有，好，你的时间上的关系对不对？好的，那个雨生下一届的会长请上台，我来做一个翻译。一定要的，一定要尊重我啊，因为他们5个都有托我一定要好好的介绍。首先，刚刚5位的理事长还有董事长，你不用躲避，你站在我旁边，我不会把你吃掉啊。没有彩排这一段呢，谁理你啊？你要担任会长，总是要有实力。其实一个男人要有12力，拿出男人的2力，但是要隐藏实力。但是你今天一定要全部爆出来。因为从刚刚所有的嘉宾里面都谈到了，就是对雨生的赞美加赞美。为什么要赞美呢？因为他们的经济一定要靠雨生外销出柜，他才有钱赚。所以呢，雨生也要表达一下
你总是要人家这样的一个路，总共有10家录影下来，我把它卡掉5家，刚刚它自动卡了1家，就剩下4家。好，那你总是要好好的去感谢人家。但是呢，刚刚那个日本人有讲说，请你在上面不是只有讲而已，要唱个歌。如果你可以的话，也可以秀一下舞。你知道舞要怎么跳哈？你知道哈？你那么年轻，才一看就知道38岁而已，总是要感谢他。录个影回去，今天立刻回给人家，人家感觉说台湾人效率好，送一个可乐锅，你今天有带来吗？锅子有没有带来？没带来没关系，我会到你公司拿。你也知道主持人很辛苦，站了很久，对不对？不要太多，不要太多，这样就可以了。这样你知道几个吗？20次贵。啊，不用那么多，那我们就没那么大，2个就好了，好不好？我们一人1个，你知道哈？好好的来感谢一下我们所有的贵宾。先掌声啊！一定要在录影，掌声。各位嘉宾大家晚安。这一段事实上是真的是没有的哈，但是因为时间上的关系，我就简单那个第一个是这个来自 France 的点妙啊，点妙，谢谢 ，Merci beaucoup，Merci beaucoup。那么再来的是日本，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然后再来是韩国，감사합니다。这样子就可以代表，因为时间有限，时间有限。好，谢谢。哎呀，你真的很听话，这样就可以。好，谢谢。谢谢哈。好，那么在过去这1年里呢，因为呢有干部的分工与协助，让每一个活动得以完美呈现。我们陈传正会长也体恤所有的工作团队的付出，特别准备了礼物要来赠送给我们的干部。那么我们现在邀请第27届执行长高志峰先生上台代表工作团队领奖，同时我们邀请陈传正会长上台颁发礼物。啊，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所有的委员会的主委，我们就不一一上台。我们请我们的劳苦功高的执行长志峰一个人带。